开始，欢迎朋友收听我的神曲，我是来自China南的主播，我叫 MC 狗剩。这首音乐送给你们。我希望这首音乐能让你轻松的一笑，或者痛快的一骂。记住，音乐不应该是负担，因为每个人都是音乐的主宰者。MC 狗剩，带给你，带给你。喂喂喂，这个省委常委组织部会议啊，下达一下党的目标以及党的政策，落实一下。所有游客的摇头精神，这个摇头精神呐、啊，在我看来，人生就俩大字，我操！过去的所作所为分不清好坏，那过去的光阴流逝分不清年代，我曾经认为简单的事情现在终于明白，突然感觉眼前的世界并非我所在。哎呦我操，长二十多年来我好像只学会了忍耐，老夫妇总是说我不知思来宰，我想打起精神啊从梦中醒来呀，醒来才知这个世界变坏实在太快。兄弟们一起来，完事了，完事了。